Hello， 大家好，我是兜兜。最近还是很想做一期类似于15分钟或者半个小时讲完斗罗大陆剩余剧情的视频。这个视频就从唐三带着小舞和他的父母重返昊天宗开始吧。唐三带着唐昊以及复活后的小舞和修炼成人的母亲阿银重返昊天宗。他们一行人在昊天宗山脚下被唐钰拦了下来，毕竟当初唐昊是被逐出了昊天宗的，唐钰不敢做主放行。唐三想到自己这一次的目的，只身前往昊天宗。昊天宗的长老们并不知道唐三已经完成了他们提的3个条件。七长老让唐三好好努力，不要丢了昊天宗的脸。本就是来找茬的唐三直接说：昊天宗还有脸吗？唐三提出自己这次来的诉求，第一是证明自己已经完成当初的3个条件，第二是要和唐昊一起祭拜祖父，第三是要证明当年的事错不在唐昊，并且要拿回唐昊还给宗门的2块魂骨。在昊天宗，只要拳头够硬，什么都好说。在唐三的挑战下，清楚单打独斗打不赢唐三的2长老，带领其他几位长老一起应战，一次对战5位封号斗罗级别的强者，唐三终于将自己的蓝银黄武魂释放了出来。5黑4红的9个魂环让在场所有人都无比震撼。从战斗一开始，唐三就没有给5位长老们任何机会发动攻击。海神交给他的黄金13戟、前3式以及他的众多10万年魂技，让他立于不败之地。唐三在打败他们之后，就拿出了唐晨交给他的昊天令。昊天令一出，唐三又说他的行为都是唐晨指点过的，再加上唐三展现出来的实力，长老们都十分服他，对唐三提出的3个要求也没有意见。唐昊在长出新的肢体后，魂力也突破了96级的瓶颈，变得更加强大。修复好唐昊的断肢后，唐三便带着小舞赶往天斗帝国的前线大军之中。唐三的到来让雪崩十分高兴，尤其是昊天宗重出的消息，更是解了他们高端局强者不够的局面。没多久，天斗帝国就和武魂帝国正式开战。面对武魂帝国高等级魂师的攻击，唐三直接带着史莱克其他几人以及独孤博和杨无敌去破开他们的正面防御。嘉陵关上的比比东看到手持3叉戟的唐三，就意识到不妙，他带着武魂帝国的长老们直冲下方。此时唐三将手中的海神3叉戟朝着化为巨型猛犸的呼延阵投了出去，以防御著称的天象呼延阵直接被唐三108000斤的海神3叉戟一击秒杀。为了在比比东到来之前多杀1名封号斗罗，唐三在宁荣荣的辅助下使出了天青寂灭雷霆，直接将圣龙宗的宗主秒杀。唐三一出手就杀了圣龙军团的正副团长，让天斗帝国这边的士气大涨。杀了圣龙宗宗主后，昊天锤突然出现在唐三的手中，他没有任何停顿，直奔半空中化身死亡珠环的比比东。此时唐家军战士的近20万支诸葛神弩的弩箭瞬间就蔓延到了圣龙军团的前方。正与唐三交手的比比东看到弩箭爆发，圣龙军团顿时就少了近1/6的魂师后，感到不可置信。唐三抓住他这一瞬间的停滞，震退了他的领域，迅速后退。比比东将所有魂力凝聚，朝着唐三发出一道光刃，随后立刻切换到死亡珠黄武魂，开启不死之身，应接唐三的一去不返。关键时刻，正在爆杀8段摔的小舞带着和他对战的魔熊斗罗出现，为唐三挡下了所有攻击。魔熊斗罗死在了比比东的光刃之下，小舞凭借无敌金身并没有受伤，而比比东的身体在一去不返的威力下化为无数碎块。唐三的海神3叉戟破开比比东的身体后，随后落在城墙之下。圣龙军团70级以下的魂师在诸葛神弩的发射下全军覆没。重组身体的比比东下令让圣龙军团撤退，骑兵和步兵顶上去，但他的这个战术让武魂帝国的损失更大，而天斗帝国这边也并不恋战，收割了一波后直接鸣金收兵。唐三悄悄隐身，朝着嘉陵关而去，想要拿回海神3叉戟，但却被比比东识破。被发现后，唐三发动紫金魔瞳，来了一招计中计，成功的再次让比比东受到重创，身体七窍流血，重重的撞在了嘉陵关的城墙上。3叉戟到手，唐三立刻朝着天斗帝国而去。唐三这一战的表现，让整个天斗帝国的士气提升到了巅峰。比比东受伤昏迷了7天才醒过来，随后便将指挥权交给了胡列娜。面对天斗帝国再次攻城，胡列娜下令斩掉了4座吊桥。唐三高举手中的海神3叉戟，带着一众强者朝着嘉陵关而去。武魂帝国还有战斗力的5名封号斗罗，因为惧怕唐三，并不肯出战。胡列娜只能带着他们在城头静观其变。嘉陵关的4座城门在唐三海神3叉戟的攻击下，全都化为碎片。胡列娜下令让封号斗罗们出战，但他们全都不听命令。正僵持的时候，重伤的比比东出现，命令他们迎敌。
但他们还没来得及应战，天斗帝国的强者就飞上了城头。唐三在将挡在比比东身前的胡列娜甩出去后，就与重伤的比比东进入了战斗。天斗帝国的士兵士气越来越盛，而就在武魂帝国即将撑不下去的时候，嘉陵关后方传来一阵长啸。武魂殿的6大供奉已经来到了嘉陵关，3个供奉直奔唐三和比比东而来，一个供奉将比比东和胡列娜救走，还有2位魂力高达96级的供奉合力攻击唐三。唐三之前消耗太大，面对这2位供奉的攻击暗自叫苦，而天斗帝国的战士们因为雪崩的错误命令也损失惨重。唐三很清楚这时候已经不能再战了，他在击退千军斗罗后，正想杀降魔斗罗时，突然感觉到一股强烈的危机。危急时刻，他顾不上杀降魔斗罗，迅速发出无定风波挡在胸前。虽然唐三接下了这一招，但也身受重伤。攻击唐三的是武魂殿魂力高达98级的2供奉惊愕斗罗。惊愕斗罗没想到唐三在经过2次大战还能接下自己的攻击，就在他想要彻底解决唐三的时候，唐昊一边超级霸气的大喊谁敢伤我儿子，一边用昊天锤将黄金鳄鱼的头颅轰飞。唐昊带着唐啸以及昊天宗弟子及时赶到，唐啸等人直奔嘉陵关内救援天斗帝国，唐昊则直接对上了惊愕斗罗。唐昊的魂力虽然没有惊愕斗罗高，但他那股雄霸天下的气势却让他看起来更加强大。面对惊愕斗罗的攻击，唐昊与昊天锤完全融为一体，只一锤就让惊愕斗罗处于下风。唐昊接连3锤，直接将惊愕斗罗震飞。随后他便带着唐三和剑斗罗离开，而武魂殿的6大供奉聚在一起，却没有一个人敢追过去。经过这一战，天斗帝国很清楚短时间内无法攻打下嘉陵关。一筹莫展的时候，唐三建议他们先休养，等他完成海神9考成就海神再来。武魂帝国这边，6大供奉将重伤的比比东赶回了武魂城，而他们也并没有攻打天斗帝国，只是守着嘉陵关等候千仞雪的到来。唐三让史莱克其他6人先回海神岛，自己一个人前往星斗大森林猎杀魂兽。在经过一番寻找后，唐三还剩3个魂环就可以回到大海。他去星斗大森林中心位置，想要击败一下大明和二明，却发现大明、二明的地盘被3只离10万年修为不远的千钧蚁皇占据了。千钧蚁力量奇大无比，防御力也非常强，和昊天锤这种力量型的武魂非常适配。唐三成功的吸收了这3个魂环后，原本9万年的魂环亦变成了10万年的魂环。正沉浸在喜悦中的唐三被突然出现的千仞雪打断了。当千仞雪说在他对战千钧蚁的时候就来了，唐三就知道千仞雪已经先他一步成神，否则他不可能丝毫没有察觉到千仞雪的存在。千仞雪想要招安唐三，毕竟他是自己念念不忘的男人，而唐三的回答只有8个字：宁为玉碎，不为瓦全。和神对战，唐三没有想过自己会赢，但即使是死，他也不会成为投降者。他一动手就使出了自己最强的一击，太过轻敌的千仞雪连武魂都没有释放。唐三这一击不仅成功的刺伤了他，还将他瞬间撞远。唐三钻入了星斗大森林隐身起来，但他的海神3叉戟也落在了千仞雪的手中。在蓝银领域的掩盖下，身为天使神的千仞雪也探测不到唐三的位置，但只要唐三踏出星斗大森林一步，就会被千仞雪发现。1天后，他主动出现在千仞雪的面前，提出来打个赌。赌约很简单，一炷香内他们俩都不使用神器打一场，只要千仞雪能抓住唐三，唐三会发誓向他臣服。如果不能抓住，千仞雪不仅要将海神3叉戟还给唐三，还要给他3天的缓冲时间离开。千仞雪对自己很自信，他毫不犹豫地答应了唐三的要求，不过却拒绝了将海神3叉戟还给唐三。唐三直接使用炸环炸掉了蓝银皇的前8个魂环来攻击千仞雪，随后吃下奥斯卡提前为他准备的香肠。恢复伤势后，唐三又开始炸昊天锤的魂环。当炸到昊天锤最后一个魂环时，昊天锤已经提升到了神器的境界。炸环加上唐三叠加使用的乱披风锤法以及杀神领域的帮助下，唐三的这一击直接破开了千仞雪神级的领域。这一击也让千仞雪彻底泄了征服他的心思，只想杀了他。但唐三又开始拖延时间了。他说自己可以凭借最后一击破开千仞雪的天使防御。愤怒的千仞雪又毫不犹豫地答应了他的要求。唐三这最后一击并不属于斗罗大陆，而是前世唐门的暗器第一观音泪。观音泪无视防御，永不落空。在唐三发出这一击后，不仅破开了千仞雪的防御，还穿透了他的心脏。此时一炷香已过，千仞雪不得不遵守约定，放唐三离开。千仞雪的心脏在观音泪的威力下破碎，只不过
唐三毕竟未成神，观音类到底还是属于人类攻击的范畴，但凡加上点神力，千仞雪可能真的就死了。他自言自语地说出了自己的伤势，正好被偷溜回来想要拿回海神三叉戟的唐三听到了。不过即使千仞雪伤得很重，想要杀唐三还是很容易的，所以唐三拿回海神三叉戟，没有任何停留就离开了。唐三离开后，找了个地方疗伤，用了近8个时辰才修复完自身的经脉。为了赶紧逃命，在魂力恢复到6成的时候，唐三就朝着海边的方向开始边飞行边恢复自己的魂力。3天时间一到，唐三离大海还有半个时辰路时，千仞雪追上了他。看着逼近自己的千仞雪，唐三立刻冲向地面。过去的3天，唐三不仅在疯狂逃命，还在思考被追上后自己该怎么应对。飞天肯定不成，最后唐三决定遁地。面对千仞雪的攻击，他直接使出泰坦巨猿的辅助技能大地之力。唐三利用大地之力排开泥土岩石，开启蓝银右腿骨的飞行技能，飞速地向大海前进。为了能将千仞雪对自己的攻击降到最低，唐三利用后天锤不断地向地下深入，想要凭借大地的厚度挡住千仞雪。千仞雪钻入了地底，唐三故意停顿，让他们之间的距离拉近到100米之内。距离拉近，千仞雪用天使圣剑接连挥出4道金光，追上唐三的身体。这一击让唐三千军壁垒的防御完全破碎，神级8蛛矛也都断了。但他本体不仅没有受到任何伤害，还在千仞雪的攻击下向前飞了超过100米。唐三开启昊天锤第6魂技大地蚁黄斩，破开泥土飞速向前逃逸。而千仞雪在发现唐三不仅没死，反而跑得更快后，他停在原地，用天使圣剑强行打通了地下到地面一个1米直径的通道，强行吸食太阳真火中包含的能量，准备对唐三发起强力一击。逃命的唐三在感受到死的威胁后，炸开了蓝银皇剩余的8个魂环，将能量注入海神三叉戟。而另一边，带着天使圣剑瞬间来到唐三面前的千仞雪又开始矛盾了。等他的理性战胜感性，准备了结了唐三的时候，海神突然出现，将千仞雪的身体弹开。海神的神念自然打不过千仞雪这个新手神，但就在千仞雪准备再次发动攻击时，海神召唤大海破土而来，救下了唐三。大海一来，直接就将千仞雪送走了。海神的神念再次救下了唐三，也导致海神之心破碎。成功逃回大海的唐三休整过后，就带着小伙伴和小白他们去完成自己的第8考，猎杀深海魔鲸王。到了深海魔鲸王的海域后，魔鲸王认出唐三就是海神的继承人，也看出唐三的身体有近4成转化成了神级的程度。魔鲸王的身体有9成9进入了神级，他相信只要吞噬了唐三就可以补上那1%。唐三对魔鲸王发起攻击，海神三叉戟破开了魔鲸王坚韧的皮，刺进了他的尾巴。唐三用神级8蛛矛插入他的体内，不管他怎么甩都甩不掉。8蛛矛的吞噬作用和剧毒，再加上唐三倒入他伤口的冰火两仪眼的泉水，让痛苦的魔鲸王不得不化生成人。海魂兽化为人形后，整体实力也会随之下降。此时的唐三在各种增幅下，正处于前所未有的巅峰。在史莱克其他几人的帮助下，唐三这边很快就占据了上风。在魔鲸王陷入疲惫时，一次性炸开6个魂环的唐三来到了他的身边。唐三背后隐隐浮现出了一个暗红色的身影，让魔鲸王十分害怕，想要赶紧逃走。看到扭头就跑的魔鲸王，唐三使出紫极神光，让他陷入眩晕，之后再次使出了他们的顶尖暗器菩提血，命中魔鲸王心脏的部位。接连9次的爆炸，让魔鲸王的心脏完全被炸碎。深海魔鲸王这个100万年魂兽死在了唐三的手中，成为了唐三昊天锤的第9魂环。在唐三吸收这个魂环时，他的身体却发生了变化。昊天锤不受唐三控制，带着唐三导入深海。昊天锤上的杀神领域在紫色能量的刺激下疯狂蔓延在每一处，这股红光将除了唐三额头海神三叉戟周围3寸的地方都占据了。在他们争夺的过程中，唐三的体内也变成了纯粹的金色，这代表着他的身体已经基本达到了神的程度。最终红色还是抢不过金色，慢慢的缩回了唐三的左臂之中，就连海神能量也拿他没有办法。随着2种光芒争夺结束，唐三也成功的吸收了这个100万年魂环。不过因为海神之心的破碎，唐三的海神总亲和度只有 99%。 魂力突破到99级的唐三收下魔鲸王的金脑和金珠后，火速赶往海神岛。